OK，嘿嘿嘿。为什么？什么啦？用什么声音啊？统治什么声音？我觉得我超帅的，这个操作。统治世界。我操！是。谁在疯狂播啊？谁啊？统治世界。谁在疯狂播啊？是谁？统治世界，统治世界。我会跟 BB。阿妮这边很多人。哦，是了。你们小心一点，在场那个搞的人，我会去你们的台观察你们有什么样的影响，小心点。统治我们世下一次界。就举办烟花模仿大赛。可以。一起讲什么意思？世界，什么意思？哎，那个猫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好的。这个烟花被禁语了，所以这把禁语者。好啊，哦，是这样。反正我刚刚都跟着烟花，就是还是他在酝酿要怎么生气这个屁股爬。他在等人家咬他。什么意思？不是啊，你们想一下嘛。不是啊，怎么可以？你怎么可以咬我？不是你怎么等一下，不是怎么会有禁语者嘛？什么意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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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不是啊，你这样完全没有逻辑啊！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跟你说，再过1/3了，等一下。你们说什么？啊！我跟你说，我哪有这样讲话？我有这样说话吗？他不能说话，是时间观众吗？快过一半喽，等一下。所以是尼鲁真的是正义。第14个人，要快点。对，尼鲁应该是刚刚你们说正义使者，尼鲁说然后他是杀到正义使者。变成 fake 的罗。